喂，华清，你确定项链是掉这儿了吗？我找了一圈都没看到啊。是，就在停车场。叶子，对不起，给你添麻烦了。我肚子实在是太疼了，不然我就自己找了。你可是帮过我大忙的，就这么点小事儿算什么呀？对不起，叶子，我也是没有办法。喂，华清，你还在吗？停车场的，你快走吧。你是叶子吗？